如果全世界的猫一起干杯，科学喝水，那么它们多久能喝干西湖？你看，娘子，这些猫儿真的是渴了。按单位体重算，猫每天需要的水分其实比我们人类还要多。可是为什么我每天至少8杯水，它却总把水碗当空气？猫对口渴的感觉比人更迟钝。它们的祖先在沙漠里主要是靠从猎物身上吸水。一只小老鼠或小鸟70%都是水分。对猫来说，吃饭就等于喝水，这让它们的身体习惯了从食物中获取水分，而不是主动喝水。而我们现在是怎么养猫咪的呢？干粮的含水量通常只有10%左右，这意味着以干粮为主食的猫必须主动饮用大量的水才能弥补水分差额，这是反猫性的。还有一个扎心的是，你以为每天换的干净水，在猫眼里可能是治水不动，有细菌，可能有埋伏。在他们眼里，流动的水才叫新鲜，或者新发现的水。极品蹄花汤。另外，在猫的本能里，食物源和水源必须分开，不然会污染水源。因此，放在食盆旁边的水碗常被冷落。此外，塑料碗易产生异味，而过窄过深的碗会导致胡须疲劳，这些都会让猫更加不爱喝水。而长期缺水的危害，那怎么能让沙漠王子顿顿喝水呢？第一招当然是给它吃水，大幅增加主食罐头适量的比例，因为适量70%以上都是水，这才是最符合它们天性的补水方式。第二招，让水活起来。整个宠物饮水机，流动的水能瞬间唤醒它刻在基因里的野外本能，或者让它们玩冰。第三招，把水碗放到安静、远离饭盆的地方，多放几个，再换成不会碰到胡须的宽口陶瓷碗或玻璃碗，这体验感瞬间就上来了。当然，他们有可能还是觉得你杯子里的味道更好。所以回到一开始，如果全世界的猫一起干杯，多久能喝干西湖呢？下雨送你花。这不是猫，而是弹簧。一只健康的成年猫可以轻松跳到身高的5到6倍，它能轻松跳上2米高的冰箱顶。你给我下来！面包你应该不行。在水平方向上，猫咪可以跳出自身身长从鼻子到尾巴根的6到7倍的距离。假如我们拥有了猫咪的跳跃能力，相当于我们在月球上行走，我们可以轻松越过长颈鹿头顶，或者你一跃跳上3层楼的屋顶。试想一下，假如100米之外的终点放着世界上最后一盘鸡肉，你和你的猫同时启动，你猜谁会抢到？猫更像是一枚点燃的火箭，几步瞬间就能爆发到每小时50公里，让所有短跑运动员望尘莫及。但这场100米赛跑有个有趣的转折，若是50米短途，猫会毫无悬念地把人类甩在身后；可一旦延长到100米，跑到后程，这枚火箭会因散热不足而动力锐减，而人类却能靠着持久的耐力在最后关头反超。猫咪把所有天赋点都加在了瞬间爆发上，充电2小时，活跃5分钟的模式，完美践行着刺客的生存哲学。所以下次在家里一下追到主子的时候，心里有点数，人家不过没尽全力。下来，你过来呀！Your kingdom's at your feet. Drink the blood, no
human, yeah. Party like a human. Party like a human, yeah. Party like a human. Lost on a, lost on a, lost on a, lost on a rock, lost on a, lost on a, lost on a. Party like a human. 假如我们的味蕾变得和猫咪一样少，会怎么样？猫咪只有470个味蕾，它们的舌头是一台高度进化的鲜肉质检仪，目的只有一个：找到好肉。猫咪是丧失甜味感知能力的哺乳动物之一。为了完美适应纯肉食结构，避免被高糖植物误导，猫的基因里没有感知甜味的蛋白质受体。在喵星味觉宇宙里，没有糖只是星星。鲜味是猫咪味觉宇宙的太阳，它们的鲜味受体对肉类蛋白质极度敏感，它们能精准地尝到肉的鲜度、蛋白质的丰盈感。一块鸡肉在猫的舌尖会爆发出一整座鲜味的超新星，远比我们人类强烈得多。猫咪的苦味受体也非常发达，猫咪有至少12种苦味受体，它们能一口尝出肉中微量的腐败毒素，是至关重要的保命程序。猫的味觉宇宙里还有物理口感，它们对食物的温度、湿度、形状、质地有强烈偏好。它们喜欢温度约38度的食物，因为那最像新鲜猎物的触感。过冷或颗粒形状不喜欢的食物，即使味道对，也可能被排斥。酸味对于猫来说同样敏感，帮助它们判断食物的新鲜度。酸味也是西瓜、草莓、芒果在猫咪嘴里的主要味道。现在有科学家推测，猫咪们或许能感知 ATP 的味道。如果是真的，它们可能直接尝到细胞的新鲜与活力。除此以外，猫咪的舌尖有味蕾专门用于感知水，所以对它们来说，水不是没有味道的。高度演化的味蕾配合猫咪灵敏的嗅觉，让它们变成了一台蛋白质与鲜度检测的系统机器。它们闻，瞬间分辨肉是新鲜、氧化还是变质；它们尝，舌上的鲜味受体是专属探测器。这样，猫咪的挑食变得很好理解。狗都不吃。为什么对不含奶的甜点无动于衷？它们的宇宙里没有这个维度。为什么突然不吃常吃的猫粮？可能因为某一批次轻微酸败或口感变了。为什么爱喝你杯子里的水？有你的味儿，尝起来安心。为什么它们都爱吃弗列加特的 A2 奶怪呢？因为一闻一尝，肉加奶的优质蛋白。好鲜啊！好肉，这是溯源农场的高品质鲜肉和内脏，新鲜度 max。充分满足猫咪味觉宇宙对鲜蛋白的需求，让它们味蕾大动。好奶，金字塔尖品质的 A2 鲜牛乳，营养结构与猫的妈生奶相似，还将猫咪容易不耐受的大分子乳糖分解，猫咪放心吃，有肉有奶，这鲜味一定在猫咪舌尖疯狂跳动。121度的鲜食鲜煮肉泥，质地绵密细腻，方便舔食，充分调动猫咪的味蕾宇宙。高营养，又鲜又美，口感一流，补充水分，减指甲奖励，安抚情绪也是好帮手。配合猫粮，营养也会更加全面。所以，虽然它们享受不了甜品的美味，可是吃起肉来比我们要香的多啦。14年5月13，芒种后的第3天，夏天还是来了。今天，咦，吃瓜。每年这个时候都属于我和猫咪的冷战期，你别碰我，我也不抱你。我吹我的空调，你拍你的地板，各找各地的凉快去处。夏天的蓝天，猫咪看上去会比其他季节更灰暗，因为视锥细胞较少。你还吃吗？这个季节，传统的追飞虫运动会每天也会定期开始，从苍蝇、蚊子到各色瓢虫，这只最笨，从没逮住过一只。原来一直觉得空调外接的轰鸣会多少吓着它们，但看起来对家里的3只不过只是白噪音助眠的背景音。
确实，和雷声比，空调实在不算什么。原本就给我们敏感的听力，加上雷暴的低频震动，会比我们听到的更恐怖。今天预报说有雨，但是还没下，只希望别打雷。雨来了，潮湿的空气放大了外面的各种气味信息，即使不出门，窗户飘来的味道也能让他们嗅到社区八卦。干嘛喝我的呀？这你们也要吃？只能吃一点哈，窜稀了揍你们！现在是下午3点20，从超市回来后，这两货已经数次围着厨房打转了。我就是想吃肉嘛，我给你。才怪！曾经逛超市看到新鲜肉，我就想着给主子们改善伙食，给他们也来点新鲜肉吃吃呗。打住！超市菜场买的肉和科学配比的生骨肉完全是两码事。营养两码事儿。生骨肉喂养是一套科学的饮食体系，是经过精确计算的营养套餐，包含肌肉、内脏、骨骼以及额外添加的营养元素，确保营养全面均衡。这意味着准备好一份生骨肉需要这么多东西，而超市肉通常只有单一鸡肉，纯鸡肉就像只是白米饭，长期吃可能会缺乏一些关键的营养元素。风险两码事儿。菜场、超市买来的肉，你直接都不敢生吃，冻久了的肉更是状态不明。真正的生骨肉原料选择更严格，并经过深度冷冻处理来杀灭寄生虫，安全性更有保障。所以，想喂生骨肉需要系统学习科学配方，不要直接用菜场、超市肉简简单单切就喂，风险太大。那这也太麻烦了吧！直接喂奶丝生骨肉风干粮吧。1:1复刻生骨肉配方。风干技艺，保留营养比传统膨化、烘焙工艺都要好，而且碳水原料，简直就是猫最美其名。对猫咪肠胃、毛发都有帮助，连雪糕这种玻璃喂猫现在都是健康小早变了。以前扒拉厨房门，现在只要我手上拿着猫粮，你看。每次看他们吃，搞得我都很好奇，这么好吃吗？我也尝尝。猫咪的睡姿和当下情绪以及环境温度有关，这是警戒心为零、完全放松的状态。这个马应该是做梦了，它们感觉安全就会摊开睡，感觉危险就会蜷缩身体。当然，即便处于安心状态，如果气温较低，为了积蓄热量，它们还是会缩成一团。起开，一边睡去。收起爪子，相对安心。这个姿势可以随时反应。耐热的话可能会这样。它们还喜欢钻箱子，藏在狭小的空间里，让它们更有安全感。枕着脑袋睡是因为头太重了，这是真的，这样舒服。长着眼睛是因为太亮了。1点了都还玩手机，人家明天还要上班呢。关灯。这样睡是因为关系好，这种姿势彼此间绝对的信任。那么好了，最难的部分来了，请问以下姿势代表什么？周围站着睡的又梦见了